我整天都看到我姐夫，实在是受不了了。发生这个不正当关系，在路上我就用口水吐的，那次就打起来了。我就打电话给我叫我儿子，叫我两个一个侄子一个弟弟，还有我五个人，晚上就把我姐夫的门撞开，就是把那个人赶出去，意思就是帮我姐的忙吧。赶出去，我姐还不承认。他意思就反过来，就是说我们这几个人打我姐夫。这件事情给你们姐弟关系造成了影响，是吗？我姐就是把这个事情调回来了，说，反而怪你们了。反而怪我们欺负人，欺负我姐夫。我姐夫只有一个兄弟，他说如果他有三个兄弟，或者是五个兄弟，他们也打回来。我老公的事情也有一点，我老公也是看错了人。我老公邮电大学毕业的，我不是文化。他跟我结婚，但是我老公读书读大学去了，我就这样说，我讲我没读书，你读大学，我俩分开嘛。我老公就说不需要嘛，我到外面去了，我带你去嘛。对于这一点你很感动是吗？对，我老公一切好。那后来发生的那个事情，你不认为是他做错了吗？做错了，那个女的喜欢我老公，我老公很伟大，我老公就是走路了，这个路没有走得把握好。你认为是他一时失足，但是你能原谅？原谅，因为我老公太好。那弟弟他们为你出头解决这件事情，在你看来没有必要吗？我不喜欢吵打。你认为你自己可以解决？对。在弟弟他们看来，其实他们是在替姐姐出口气，替家族解决这件事情。我老公就是没控制住，他喝了一点。你不希望他们用这种方式去解决是吗？对，我不喜欢打架。就因为这个事儿，会不会影响你跟弟弟他们之间的关系变得更糟糕？就影响了，他就不喜欢我跟他跟姐夫在一起啊，要不分开啊。所以现在你还是跟你丈夫生活在一起的？对，他们是讨厌，他们看不惯。对，包括孩子也看不惯吗？是啊。姐夫的一次外遇引发了一场家族纷争，姐姐为了姐夫不惜和整个家族走向了对抗。为了求证当时的情况，主持人张婷联系了妙家大哥，他对此事会做出怎样的回应？姐姐还跟姐夫生活在一起，都大家都在一块儿，这个会给你们家庭其他的人有造成什么不好的看法吗？我们大家都没意见，因为这个过去的事情，以前姐姐跟姐夫做错了的事情的时间，我们家是反对了，但是我也反对了姐姐，就姐姐不能跟姐夫怎么样。不能开菜，我们没有面子。他说姐姐拦不住了，我就没意见。因为以前姐姐生活条件最好嘛，对不对？现在呢？现在姐姐生活条件也好，但是姐夫不能赚钱了。你怎么看待你的弟弟和姐姐？他们两个人是因为什么会两家人矛盾这么大？姐姐的心中动过的有一点点，她在那，她在是吧？待了十几年，跟她吃亏了一点，有点这个想象。她这个吃亏是指，比如说是指在经济上面吃了亏了，就是我养了十四年，付了那么多钱，还是指在感情上面吃亏了？好像孩子现在跟我关系不好。那姐姐这个什么吃亏，我也搞不清楚。我讲你现在就过去了，隐书过去了，我的。我们有条件就回报你了。好，明白了，谢谢，再见啊。大哥认为不是家族的兄弟姐妹不愿和姐姐示好，而是姐姐太过于执念那些陈年旧事，而且大哥反复提到姐姐总觉得自己吃亏了，这个吃亏到底是指什么呢？